讲啊，就是打出了逆转三分炮的小破。刘福豪，刘福豪你好。陈彦豪还有杨老师好。小破恭喜哦。谢谢谢谢。谈一下现在心中的这个感想啦。哦，我觉得你打出全垒打，后来出来答谢现场球迷的时候，应该心里百感交集吧，因为今年整个路棒球的路今年啦，走得并不是很顺，但是呢今天一起帮助球队逆转啦，那种感觉可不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对啊，当下真的很兴奋，然后其实一直今年这样子受伤，而且有两个伤势这样子调整，能够再回来正中，然后有这样的表现，我真的很感动，然后也说不出那种感觉，真的。对啊，特别是你们今天这么多外野手又受伤，你自己还带着护具上去，对不对？对啊，好热，那个跆拳道的好热，我现在换掉了。对，你看甘蔗啊，还有洋葱贤都受伤了，对不对？结果你还是得要这个出去扛起来。不过要谈一下那个全垒打了，你对郑田树嘛，然后他你打了好几个界外球，还良好一坏了。谈一下那个球，你是有抓到他的狮头吗？还是说你抓到那个感觉了？那个球是什么球？直球吗？还是直球？那可是当下那个打席的话是怎么讲？因为我从受伤就是肋骨断掉以后回来，就是大概比了一军比赛大概两场到三，今天第三场吧。对，今天第三场。对，然后其实球感还在一直在寻找，那而且那个打席的话就是尽量想说把力量还有把那种顺畅度把它挥出来，就是没有去想结果，也没有想太多，就是投手的配球，那就是把好球带缩小一点，然后集中挥棒。我希望就是把那种感觉挥出来，我就是赶快就是调整回来，因为毕竟现在上半期已经快接近尾声了嘛，那大家就是场场都很重要啊，然后今天也很高兴说可以帮助球队拿下胜利这样子。是这个小破心中一定是百感交集了，哇，重要一集哦。这边有个不情之请哦，你可不可以，你现在身上还带那个护具吗？还带着。你可不可以稍微掀起来让我们看一下，我们镜头拍一下，到底是什么这么一块凸在那边呢？脱外面那一件哦。脱外面那一件，不会叫你脱裤子哦。球迷有没有看到了？哦，好像装带一个便当哎。其实还是会有一点点就是卡卡的感觉啦，但是至少安全第一嘛，然后希望说下去的时候就不要去想这个感觉，一样就是当作是没有它的存在。对啊，套句那个广告词就是忘了它的存在。忘了它的存在。不过你真的也是练武奇才了，我怎么又打全垒打了齁。对啊，就是这阵子还蛮感谢很多球迷，还有就是包括我的家人，我哥哥还有我爸爸，就是对我其实一直很支持，然后也很鼓励我，然后这阵子真的是谢谢大家的陪，一路陪伴我，这样鼓励我，然后我也很高兴，已经就是虽然一支全垒打或者是一支安打不代表说你调整状况回来，但是至少感觉回来球队就是很高兴这样子。是，好，那我们谢谢刘福豪接受我们采访，希望你继续加油喽！谢谢你，谢谢。